今天来吃三角洲里面出现过的食物，第2期。香喷喷炒面加水自热，买错了，买成香焖饭，没什么味，但残留着化学发热的刺鼻气味，口感软烂，完全没有那个米粒的 Q 弹性。不过作为守卫者，能吃到一份热米饭就已经很不错。至于口味的话，给到西江，黄金鸟蛋，那个不能吃。我用到熟鸡蛋代替，蛋白口感仅是 Q 爽，没有加入任何调味，口味就是非常纯粹的蛋味。蛋香就是天然调料包，给到 A 加。维生素速溶泡腾片是甜橙风味的，遇水后能快速溶解，有点像橙子味的洗洁精，主要用来是补充电解质，味道虽然不佳，但功能性强。我给到了 D。绝版八宝粥，这个用料还是挺扎实的。整体甜度很高，是种大杂烩淀粉甜水。作战时来上一罐，会让你的肾上腺素提升不少，给到 A 加。苹果，携带非常方便的食物。哇，清脆香甜，非常多汁，汁水在嘴里爆开，补水又充饥。这种天然的果甜味是任何泡腾片都无法模仿的天然生命力。给到了 S 加。蛋白粉主要用来补充蛋白质的功能食品，毫无口感可言，喝起来没有任何味道，整体的粉感会比较重，还带有一丝金属色感。给到了 C 加。酸奶我选了个无糖口味的，充满发酵的乳酸菌气味，喝起来没有一丝甜味，只有酸没有奶香，感觉一般般。给到了 B 加。黑米粥带有浓稠的紫黑色，黑米粒粒分明，甜度会比较高一些，不过是柔和的清甜感，也是携带便捷的充饥食物，给到 A 加。